外面下着大暴雨，躲在小房车里面吹着空调可真舒服。现在是下午的5点钟，昨天的零食也吃完了。等下咱们开着小房车出去买点吃的吧。这次还好没有帮车给卖掉，要不然住着帐篷那真的是外面下大雨，里面下小雨啊。打开车门，帮这个伞给撑开。现在从车里面出来，哎呀，我的天了！帮这个东西给收一下啊。等这个顺仔睡醒的时候，发现这个被子忘记收了。全都湿了，我天！今天真的是没有被子盖了，哇！座椅全都浇透了。外面的雨下的真的是太大了。东西您收拾好了，咱们现在出发，顺便给牛哥跟顺仔都买点这个面包。今天咱们就躲在这个小房车里面吃一下。幸好咱们露营的地方距离镇子只有1点几公里，不是在大山里面，要不然你像这个下雨天还没办法出来买吃的呢。一共是花了101块钱，这是刘哥的，这是顺仔的，都是一样的。右边的就是我的了，差不多也是一样的。我就是买了一点爱喝的米洛。现在咱们回去帮这个给他们就可以了，然后咱们就可以在这个小房车里面吃饭了。开着我的小房车回来之后就感觉好困啊，临时给过刘哥跟顺仔就在车里面睡一觉。外面的天已经黑了，桌子咱就不搭了。今天晚上的美食就是这个了啊，先吃个米露吧。还是有一点这个酒精的啊，叫一口米酿，是吧？然后这个是牡丹味的，然后我昨天吃的那个味道是啥味道？好像是什么蜜蜂的蜜蜂味的，是吧？上面有一个图标，尝一尝这个牡丹花味是什么味道啊？别说这东西还挺好喝的，昨天喝了，今天有点上瘾啊。还真是牡丹花味的呢。喝起来有一种清香味啊，清香味，确实有一点像那个花蜜的那种味道啊，有一点上头吧。搞个面包啊，面包也是给他们一人整了一个，看看咱们吃哪一个吧，有好几种啊，随便整一个得了，就这个吧，没吃过呢，尝尝味道是啥样的啊。明天顺仔的车修好之后，咱们就可以接着往广西的方向出发了。最近这个雨水也是多啊，到了贵州我感觉雨水可能更多一点哦。下雨天还是舒服，阳光晒不着，得劲啊！开个空调抽一注湿气，挺爽的。哇，这面包这中间这一块是奶油，面面的软软的，吃起来还可以啊。这放这里面了。哇，就是太甜了，这个面包太甜了，扛不动了。这每天喝好几瓶小凉水，因为吃这些面包太甜了，扛不动。哎呀，我天，太甜了，哇！自从自己胖了之后，哎呀，吃这些甜品就吃不下了。哇，这个味道很奇怪啊！以前真的是吃一口甜的，吃一口咸的，现在不行了，这个甜咸吃不下了。感觉好腻歪啊，就是因为可能现在胖了吧。刚出来穷游的时候，我90多斤啊，现在看到了110多斤，快120了，整整胖了有20-30斤啊。哎呀，除了这些面包没了，没有吃的了啊，全在这一块了。还有一个是小果冻，小果冻吃了感觉不怎么好吃啊，再整个米露吧。等这个晚上什么时候饿的时候，什么时候再吃一吃啊。这一到下雨天就是简单的对付一下。哇，太爽了。哇，这个喝起来真的很舒服啊。带点酒精的果然是爽。太舒服了。吃饱了，我本来还想
搞一包这个的泡面啊，因为牛哥这个车里面有那个烧水壶，我想是咱们车里面也有电嘛，也能烧，放在前面搞瓶水烧一下。然后发现，哇，吃了2个吃不下了，这个哪天饿的时候再吃吧。啊，上面写的是注水，啊，鲜菜注水，这个好像是拌面啊，好像是拌面，改天再吃吧。各位吃饱了，哎呀，听听雨声，准备睡觉了。